爸，月月，你们就别送了，我就走了。儿子，能不能不走啊？爸，这我也不想去啊，这公司领导器重我，才安排我这次出差的。爸，这大志他不工作，这我们吃什么喝什么呀？你看我们这一大家子，这开销可不小呢。是啊，爸，我这只不过是出差几天而已，很快就回来了。月月，你在家一定好好照顾咱爸。行，大志，你就放心去工作吧，这我肯定会把咱爸给照顾好的。月月，你在家我放心，这个家真是辛苦你了。大志，你看你说的这么客气干什么呀？这我们是一家人，我照顾咱爸不是应该的吗？好，那我就先走了，我走了，爸。儿子，路上慢点。好。爸，你怎么咳嗽了？这爸没事，可能有点着凉了。爸，这天气凉了，你一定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别开这么多空调。行，儿子，这爸知道了，我会注意的。爸，那要不行的话，带你去医院看看去吧。大志，你就别瞎操心了，等一会儿啊，我带咱爸去看就行了。你看你工作这么忙，别耽误了。那月月，我就拜托你了。哎，没事，大志，你赶紧走吧，别耽误事了。我先走了，爸。行，路上慢点。老头子，这你儿子都走远了，还看什么看呀？你刚才是不是故意的？没有，这我也不敢呀。我看你就是故意的，给你儿子告状，让他知道。没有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是真不舒服呀。我不管你是真的是假的，现在你儿子走了，这个家我说了算，别在这杵着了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。行，我这就去。你瞅瞅你，一天天的在家，什么活也干不了，跟个废物一样。儿媳妇儿，你看能不能给我拿30块钱呀？要30块钱干什么？这不是咱家没菜了吗？我拿钱去买点菜。我不是前2天刚给你的20块钱吗？怎么这么快就用完了？现在菜那么贵，这20块钱够买什么的呀？怎么着？是不是背着我乱花了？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没有，前2天我还看见你在那房间偷吃东西呢，在哪弄的钱？那东西都是我儿子给我买的。怎么？你儿子给你买的东西，你又敢要啊你？我不敢了，我不敢了。你知道你儿子他挣个钱就多不容易吗？我让你吃，我打死你，我打死你！儿媳妇，别打了，我不敢了。别打了，我不敢了。我告诉你，下一次你儿子要是再给你买东西，你要是再敢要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！我扒了你的皮！我不要了。别在这坐着了，给我干活去！你瞅瞅你这个死老头子，我看见你啊，我现在都来气。哎呀，这逛了一天街，累死了。手机响了。喂，大志，什么？你要回来呀？没有不欢迎你，这是你家，你想什么时候回来就什么时候回来。行，我知道，挂了啊。不对，还有个死老头子呢！老头子，死老头子，快点出来！怎么了，月月？我正扫地呢。我跟你说，一会儿啊，你儿子就要回来了。什么？我儿子要回来了呀？等一会儿你儿子回来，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，自己掂量。如果敢乱说，有你好果子吃。好，我不说，我什么都不说。你啊，最好说到做到。这说话之前，经过脑子想一想，这说了不该说的，这后果你是知道的。我会让你啊更加痛苦。这爸都明白，爸知道。别杵着了，赶紧扫地。爸，我回来了。大志回来了。大志，月月，也别扫地了，等一会儿再扫。爸，你这几天身体怎么样？好点了没有啊？没事，爸的身体你就放心吧。大志，你这出差不是要几天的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呀？我这次啊回来就拿点东西，拿完我就走了。你这刚回来就要走啊？是啊，爸，我只不过是路过，我拿完东西我就得走了。你这次回来能不能不走啊？爸，我知道你舍不得大志，这不是他工作忙吗？过几天啊就回来了。是啊，爸，等我忙了这几天，我在家好好陪你。可是你怎么了，爸？
没事没事。那没事的话，我进屋拿东西去了。行行。老头子，刚才你儿子回来之前，我怎么跟你说的？你忘了吗？行，儿媳妇儿，我知道了知道了。爸，那我先走了，没什么事。儿子，你能不能多待几天呀？爸，我这个车还在外面等着呢，我等一下这就要走。爸，刚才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这大志他过几天就要回来了。是啊，我等2天就回来了，我要走了，爸。没事没事，你走吧。爸，你咳嗽前2天就咳嗽，你怎么现在还没好啊？咱爸这不是感冒了吗？这我给他买的有感冒药。爸，你在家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按时吃药。行，爸知道了。那我就先走了。行，大志你就放心去工作吧，这个家里面有我会把他爸给照顾好的。行行行，我知道了。大志你慢一点。老头子，你还看什么呢？这你儿子他都走远了，这你咳嗽什么呀？是不是想让你儿子留下来陪陪你啊？没有，我就是身体有点不舒服。没有，最好你啊，最好给我老实点儿。不对呀，这刚才出来的时候，爸的神态有点不对，还老是咳嗽，是不是暗示我什么？不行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没有，最好这你儿子他不在家呀，你什么都得听我的。我告诉你，我给你10个点儿，你也不敢跟他告状。实话告诉你吧，这我嫁给你儿子呀，就是因为他有钱，可以让我衣食无忧，让我在家坐着不用上班。就你儿子长得那个熊样，你以为我真的能看上他呀？我就是图他的钱。月月，你怎么能这样说我儿子呢？难道我儿子不好吗？他为了你，为了这个家，他付出了多少啊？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呀？我告诉你，我哪都不满意，特别是对你这个死老头子，我越看我越烦。月月，你怎么会是这种人呢？怎么着？现在才发现啊？皮是不是又痒痒了？你个老废物啊！我要你干什么？还乱说不乱说？我不乱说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不乱说了，我不说了。爸，月月，你干什么呢？大志，儿子，你回来了。爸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大志，你不是走了吗？怎么突然又回来了呀？月月，你是不是不希望我回来啊？这要不是爸咳嗽，我还不知道呢。我让你照顾爸，你是这么照顾的啊？你月月。大志，你听我解释，这刚才啊，我都是跟咱爸闹着玩的。你还在这里狡辩？那我打你一顿，我说闹着玩，这行吗？大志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这样对咱爸。以后啊，我好好的孝顺他，你啊就原谅我吧。原谅？我怎么原谅你啊？啊，这事被我看到了，我没看到的话，还不知道怎么对爸呢。大志，我就打了咱爸这一次，以前我都没打过他。还在这里给我狡辩，现在给我立马滚出我家，我1秒钟都不想看到你。这我们离婚。你别赶我走，这你赶我走了，我能去哪儿呀？自从跟你结婚了，我又没有工作，这我该怎么养活我自己呀？你以后怎么生活关我什么事啊？本来有幸福的机会摆在你面前，可是你不知道珍惜呀！滚，给我滚出我家，给我滚啊！行，大志，你别后悔。我后悔什么？给我滚！大志，这过成一家人也不容易，你还是把月月给追回来吧。爸，他都这样对你了，你还替他求情呢？这种人啊，不值得可怜。这媳妇儿没有了，可以再找。这爸只有一个啊。这月月可能也是一时糊涂，你就原谅他吧。爸，这种人啊，不值得可怜。这些年让你受委屈了，你放心爸，等以后啊，我会找个好儿媳妇，好好孝顺你。行，都听你的。爸，我扶你进屋吧。